嗯，那这就是什么呀？啊，这是密供。佛语有云：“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。”这密供啊，就象征着佛家的浮屠。 讲究，真讲究。嘿，爸，今年咱们家比往年的东西准备的都全乎了。哎，这你们就沾了大卫的光了。我要让我这个外国徒弟呀，感受一下咱北京是怎么过年。嘿，师傅，我真沾了不少学问啊！你看，芒果的佛手啊，兰花还有水仙，这招。 茶果，这叫梗果，那这干了，这叫文果。行啊，大卫，你这马上就成中国通了。那是，你不看谁是我师傅？哟喂，爸，又来了，您爱听的话又来了。哎，我爱听，听着顺耳。爸，还有您更爱听的呢，您点炮。 服了，一条龙。嘿，哎，您看看我这七对儿，哎，我上天了耶！你看看这，哎呦，哎呦，扔灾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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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今年啊，咱们醉八仙，一定大火。嗯，托大家的福，托大家的福。哎呀，三哥，你又没咬着钢镚啊？托什么福啊？哎，你怎么跟我说话就不会说了？我媳妇儿咬的，不跟我咬的一样。笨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凤儿啊，凤儿，说实话，爸打心眼儿的高兴。看着你们脚踏实地的开饭馆，嗯。 这比挣多少钱都强啊！嗯，谢谢爸，我会再努力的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喝一个，嗯，来。爸，饺子也吃完了，赶紧吧，就我输着呢，我得捞啊！嘿，行行行，走着走着走着，慢了啊，走着走着走着，我跟你说。 嫂子啊，嗯，别忙活了。
这大过年的，歇会儿吧。不行，得洗完，不然明天别人来拜年的时候，咱们用什么呀？那这样，我来，你呢，赶紧去哄哄今儿睡觉，这孩子直打蔫儿。行，那哄完他睡觉，我就来帮你了。哎呀，不用，我一会儿就得。你呀，陪咱妈聊聊天，守岁去吧啊。那辛苦你啊。哎呦，您坐坐。小静，哎喂，我来帮你吧。哟，干活够麻利的呀。嘿，我这么多年都是一个人，这事儿常干。怎么样啊，戴维，在我们家过年有意思吗？太有意思了。哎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喜欢中国吗？这也是我想问你的问题。在这个国家啊，在这个城市，在这个胡同四合院里吧，我刚说到的那种看看啊，这个呢是我爷爷做的，这是肉皮冻啊，这是酱牛肉，这粉蒸肉，这水晶肘子，还有这个酱鸭子，最好吃的就是这个素馅饺子。这么多啊，我们怎么吃得完呀？这还叫多？哎，你知道吗？我爷爷准备的吃的，我们家吃到15都吃不完。我们家有4个大冰箱，根本放不下，都得放在院里那个缸里冻着。快，你尝个饺子。你们家每年过年是不是都特热闹啊？从初一到初五，天天来人拜年，都停不下来。对了，我听顺子哥说你们家在香港，你过年不回去团聚去？没什么好团聚的。那你们家人够狠的，你北漂也不管你。不怪他们，是我自己的选择。大过年的，得喝两口。这是我从我爷爷那儿偷了一瓶好酒出来。向东，很高兴认识你，过年好。我也是，小夏，过年好。
小小睡觉去了，怎么没影了？妈，小小拿着好多东西去找向东了。哦，是不是就是在顺子酒吧唱歌那小伙子？啊，凤儿，向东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小伙子长得挺精神的。雨兰，嘿，得了，莫一把不收钱，咱该走了。你这输了就泡，赢了就跑，什么牌品啊？就是找找麻花呢，干嘛去？爸，我跟我哥得赶到雍和宫烧头香，接财神爷去。怎么去那么早啊？才三点多钟。妈，您可不知道北京现在的行情，就现在出发，到了那儿能看见山门就不错了。得嘞，走走走走。走，我来吧。哦，对，大娘庙会，别忘了给文君带点糖葫芦，风车舞的啊。知道了，妈。那斌子，注意安全啊，别跟人打架。哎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，我说，老婆呢？要不你眯会儿，明天早上，孩子们还得给你拜年呢。要眯你眯吧，我精神头大着呢。我要把这岁守到底。行，那我也不睡了，陪你们俩几个聊会儿天。我也来。来，妈，我自个儿。寿比南山，红包拿来！哎，谢谢谢谢。爸妈，新年问候，初中长，春来紫燕剪杨柳，快青梅酒，共飞觞，乐看醉游舞吉祥，新春快乐！好，这首藏头诗做的工整。谢谢妈，谢谢爸。你了，拜，大妈。Happy Spring Festival. I wish you both a life of happiness and prosperity. 大卫啊，你这叽里咕噜的，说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？爸妈，大卫啊是用英语问候二老，万事如意。哦，好，好，谢谢谢谢。如意，如意。咱俩。爸妈，过年好。好。祝您们平平安安的。硬硬拉拉的，哎，硬硬拉拉，硬硬拉拉，哎，哎，妈不带这样的，人大卫都有红包，到我这儿整啊？你这结了婚了就不发红包，这是规矩啊。那我大哥怎么有啊？废话，你问问他。三儿，你成心吗你？爷爷奶奶，哎，大爷姑姑。爸爸妈妈、大卫叔叔，大家过年好！我这儿给你们拜年了，祝你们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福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九同心，十全十美。哎，好！谢谢谢谢，嘴巴巴的。哎呀，年我拜完了，年货我也说了，红包拿来吧。谢谢奶奶，奶奶亲一口。哎呦，爷爷再给双份儿。哎，瞧瞧瞧瞧，真溜回来了。哎呀，来兄弟们，拿着拿着，来来来，新年新进步，茁壮成长。谢谢姑姑。大叔，红包拿来。哎呀，文君，来来来来，拿着吧。火，你还真别说啊，你要选这手也像你爸，真不客气啊。大过年找不自在，找个大茬。小弟，干妈，你四儿子来给您拜年来了。顺子。哦，顺子。哎，祝您福如东海，一切都顺顺当当的，身体硬朗朗的，新年好。新年好，新年好。哎呀，顺子过年好。你好，你好。
来，给。哎呦呦呦，好嘞，那我就先擒着了啊。孙子啊，瞅你这德行，不知道的还以为送水工来了呢。你懂什么呀你？哪儿都有你，这是我给干爹干妈的点心意。狮子老板，你这大池一那两桶水，这什么讲究？哎呀，这你就不懂了，在我们北京啊，这送水就是送财。我这是给干爹干妈送财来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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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顺子啊，来谢谢顺子啊，发给我吧，我这把财领回家去了。哎，顺子，既然来了，就甭走了啊，一块儿吃个饭。啊，今儿不了，我家里有人，我就先颠了。得，那我们就不留你了。哎，好嘞，忙。顺子，下午我去你们家，我也给大爷大妈送财去。好嘞。完了事儿，青年酒吧跟哥几个聚聚，不会不开张吧？你放心，我那酒吧的门永远替你开着。啊，那干爹干嘛？我就先回去了。我就问你爸妈好啊。好嘞，好嘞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，给大爷大妈带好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关键好。大爷大妈。大爷大妈，过年好！啊，好，好，好！刘凤，你怎么来了？大爷大妈。这是给您二老准备的意大利的羊绒衫和法国的围巾，一份薄礼，请大爷大妈不要见笑。哎呦，干嘛您这么客气呀？大妈，应该的，早就该来看您二老了。最近单位上的事情特别多，今儿大年初一，特意来给二老拜年。新的一年里，祝二老多福多寿，身体健康。谢谢谢谢。您请快坐，志存，倒茶。哎，坐坐坐坐。哎，喝茶。哎，坐呀你，我是外人。大爷大妈，是这样，上次我来拜访二老呢。有些事情还没来得及说，当时志存有点事儿就走了。今天一呢是来给二老拜个年，二呢就是想把我和志存的事情再跟二老商量一下。这还得看志存是什么意思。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你表个态呀！啊，爸妈，我愿意娶刘芬。你愿意？我还不愿意呢。哎，你干嘛来了？嫂子，过年好。你就是刘芬吧？你凭什么老缠着我们家庄志存，破坏我们夫妻之间的感情啊？你弄错了吧？谁缠着志存，谁破坏你们的感情了？你忘了，你们离婚多少年了？我跟庄志存20多年的夫妻情感了，你们俩才认识几天呢？感情是用时间能衡量的吗？再说了，你刚才进门的时候没听见吗？志存亲口说，他愿意娶我。哼，庄志存还说要跟我复婚呢。谁说跟你复婚了？你就是说跟我复婚了。哎，你要是不想跟我复婚，为什么我一打电话你就过来？
哎，我生病，你床前床后的伺候我，你那么关心我，那么照顾我，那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你心里全是我，全是我。都给我闭嘴！还让不让我过这个大年了？妈，爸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但是，庄志存，今天既然把话说到这儿了，那我就要把话说清楚。今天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这院子里只能留一个女人。你放话吧，留他还是留我？呀，这真的，你，刘芬同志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家里这些孩子们啊，都缺管教，让你见笑。大爷大妈，这大年初一的，给你们添堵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刘芬。我告诉你，程西，没你这样。庄志存，你先别骂我。不行，我得歇会儿。不行了，你让我躺一会儿。你怎么了？难受，快给我拿点药。药，什么药？包里，在侧灯。志存，啊！哎呀，你别再折腾了，行？哎呀，你这么折腾，我可真受不了。我折腾？啊，对，我折腾。哎呦，我的妈！我这上哪说理去我？哎，志存，哎，这世界上只有我最爱你。只有我最疼你，你知道吗？这世界上只能咱俩在一起才能最幸福。你看看现在，咱俩这岁数，也没多少年好日子了。你就好好跟我过，行吗？不是，行了，咱就不说这个，行吗？我其实我没别的想法，我就是求你把我放过就完了啊。志存。你太狠心了吧你！你让我把你放了，那我还怎么活呀我？哎呀！行，咱今天什么都不说，什么都不说，好不好？咱们去医院，好吧？我不去医院，我反正也没多少年活头，我今天就死在这家里得了。哎呦，你别作了，成不成？啊！上医院看看，这是大事儿。走。爸，妈，妈，你怎么了呀？我妈病了。没有，没事，笑笑，妈没事儿。你看，妈不是好好的吗？没事儿啊，你看，挺好的不是？陈永新，你拿我当二傻子呢？哎。你是不是耍好玩？你觉得特别过瘾啊？哎，你是不是看我稍微想过好点，你心里就不舒服，是不是？啊？爸，你怎么了？问你妈。庄志存，怎么跟孩子说话呢？一点礼貌，一点分寸都没有，有你这么当家长的吗？一点样也没有。
别理你爸啊，他疯了。对，我是疯了，被你们那俩逼的。你看什么看？别人给我装无辜。谁啊？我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能来啊？我听顺子哥说了，你这几天啊都没出门，那大过年也不能老吃外卖啊。我给你做饭来了。你还会做饭？这什么问题啊？我当然会了，我爷爷可是京城名厨，等着吧啊，我是大神。老亲家，您老身子骨可好？那好，好，好，硬了着呢。亲家，您说您这到了也不提前打个电话过来，我好让三儿去接您去。这大包小包的，您一个人从天津扛回来，这要传出去，还不让人笑话死我们呢？嗨，咱们都亲家，还客套嘛呀？我说老姐姐。您知道我打天津到北京用了多长时间吗？多长时间呢？坐高铁用了不到四十分钟，而且是十分钟一趟，十分钟一趟，我真担心把他们撞上了。哎呦，这放在以前呐，亲家想都不敢想啊。是，我记得80年代我去广州。那坐上火车，咣当咣当的，哎，整坐了，哎，3天2宿。是啊，现在不一样了，京港澳高铁，从北京西到广州南，最快的是8个小时3分钟，啊，最慢的也就是10个小时3分钟。是，而且还直接送你到香港、澳门。嗯，你说这是多大的变化？是。现在咱们中国的公路、铁路、航空交通网络，那在全世界都是数一数二的，没得说。哟，我们这些老家伙能看到祖国的昌盛，这是多大的幸福啊！啊，是。
行了，都别感慨了。哎呀，我说老亲家，我看你这大包小包的拎过来，这累不累呀？哎呀，一点不累。哎，亲家，我听说我这杨柳青的年画，你们家里人都倍儿喜欢吧？喜欢。瞧瞧，我又给你带来一沓。哎呦，一会儿您看看，可不可信呢？哎呀，杨柳青年画，好啊！哎，老张，老张，杨柳青的画年画啊，确实不错，是吗？可要说这好，那可真是比不过咱们北京琉璃厂的年画，那是赫赫有名啊。嗯，你知道北京是什么地儿？爸，这是千年的古都。哎，内九外七，皇城寺，九门八点是一口钟。你们天津，天津卫100年前就是个小渔村儿。哎，你说呢？都是解放前的老荒地了。那现在我们天津啊，一点儿不比你们京城差。哎呀，这双城双港知道不知道？那说的就是我们天津。你说的这都没有说服力。现在这全国可都在发展，也不光就是你们天津一个城啊。对呀，老北京文化古城，就说这个吧。现在的这曲艺形式，你们就比不了。对，我们北京有北京琴书、京韵大鼓、梅花大鼓、单弦相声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啊！相声和京韵大鼓，按照起源呢，应该算是我们天津的。哎啊，说到曲艺形式，我们天津有天津快板、京动大鼓、铁片大鼓、天津石调、烙亭大鼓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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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你唱的这就是我们天津的玩意儿吗？不就是天津的玩意儿吗？不是，老婆子，你笑什么呀？哎呦，真的不可乐呀！大过年的，还有人给咱老两口说群口相声，上哪儿找这好事儿去？啊，也是。哎呀，我倒要看看今天呢，谁说得过谁？我说你。话说千年古都是。哎，凤儿。哎。你们家老爷子今儿不是来了吗？你还不麻利回家去？我们家老爷子估计这会儿正跟老哥几个斗嘴呢，想不起我来。哦，对了，杨哥，这两天辛苦你了，帮我一直盯着。哎，这什么话，外头了啊，咱们谁跟谁呀？再说了，做咱们琴行的，永远是别人休息的时候，咱是最忙的时候。在我的记忆里啊，这么多年了，自逢年过节，我就没休息过一天。是啊。这是你们这些做服务行业的人的辛苦，才能换来老百姓的快乐。辛苦无所谓啊，但得有盼头啊。凤儿，你知道吗？咱这饭馆里所有的人，都盼着醉八仙重新开业，看看咱这馆子到底能成什么样。您这是憋着想要跟老爷子学做菜呢吧？这那是，我这辈子啊，能拜在庄老爷子门下为徒，我这心里都乐开花了。你慢点，慢点，哎，好嘞，好嘞，今儿慢点，好嘞，行了，行了，哥几个，哎，都吃好喝好了啊，吃好了，哎，气都气饱了，你们也真行，聊天就聊天呗，你较什么真儿啊？那不行，咱不能丢了北京人的份。嗯，哟呵，听这口气不服气是吧？不服，咱接着聊会儿去。聊就聊，谁怕谁？叫上板了，聊聊去。走进去。哎，别走，聊。哎，别聊，哎，聊。走走走，这别拦着。哥几个，哎，我谢谢你们了啊！要聊啊，外边聊去，外边哪儿聊都成。亲家，你刚才说想出去溜达溜达，到哪儿溜达去啊？我想到烟袋斜街。哎，地南门那儿溜达溜达，看看北京有嘛新鲜玩意儿没有？哎，等吧，我们北京啊，没有地南门，只有地安门。哎，对呀，地南门。
嗨，我给您捋捋舌头啊。您说，地安门。对，我说的就是地南门。嘿，地安门。对啊，地南门。不对，地南门。嗨，你跟我带沟里去了。你这不就地南门吗？掰扯了，早点回来，老庄都给你准备下锅子了。今儿晚上咱们涮羊肉。行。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没有？晚上人家涮羊肉啊，这不是啊，馋咱们哥儿几个吗？是啊，哎，老庄，今儿这顿饭我们哥儿几个没怎么吃好，要不明儿晚上我们再来啊？还来啊？是是，哎，你瞧瞧你们这点起子，得，明天我耗着各位爷。得嘞，就这么着了。哎，走着！哎，干嘛？你不是刚才说要去地南门吗？哎，不要，我自己有腿。走着吧。哎，这动胡子这是？好，我怎么成改胡子了？你走了你。我告诉你，爷们儿可练过，我轻易都不出手。我出手，我把三个。哎，牛吧你！哎呦，哥几个，我服了，行不行？不就是地安门吗？嘿。我逗你们玩儿。走吧，干嘛？地南门。轻一点儿。哎呦，我这亲家落在他们手里算是惨喽。你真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，你也不管管那老哥几个。我管得了他们吗？让他们逗着玩去。你赶紧收拾收拾吧。太好吃了吧，高手呀你！什么高手呀，瞎做着玩的。什么瞎做着玩啊，我都看呆了，你居然会做这么一手好菜。这是因为我从来不出去吃饭，也不点外卖，而且这些所有的食材都是无污染有机的，自己做自己吃，干净又卫生。可你什么时候学这么手好菜的？我们家在香港开酒楼的，从小到大我就光看我爸爸和我爷爷做菜了，不想学也看会了。合着咱们都是厨子的后代。来，亲家，来，这叫半边云，吃的啊。哎呦，要不说呀，你们北京人吃饭呀就是讲究。你说羊肉片就羊肉片呗，还叫什么半边云？咦，爸，您看这肉啊，一边白一边红，一边肥一边瘦，这得叫半边云。哦，我给你涮上啊。爸，多吃一点啊。啊，好，尝。兄弟，我们晚辈啊。敬您一杯啊！哎，祝您新年万事顺意，好，吉祥健康，多福多寿，长命百岁。好，爷爷，祝您财源滚滚。喝。好了。哎，爸，少喝点。别管我，我高兴。我说凤儿，哎，你别拦着你爸。今天我们老哥俩啊，好好的，痛痛快快的喝一回。好嘞。油味够嫩。斌子，哎，把酒给爸爸满上。走。亲家公，亲家母，各位打扮的小姑子，我在这儿啊，敬大家一杯。哎，青年，您这是啊，让我把话说完啊。我们家凤儿啊，进你们庄家有年头了。你们一大家子人呢，把我闺女啊当亲闺女一样，疼她，帮她，照顾她。我这个孤老头子，他心里边啊，谢谢大家了。这杯酒啊，
我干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亲家，您这话说的不对，哪是我们照顾凤儿啊，都是凤儿在照顾我们呢。自打凤儿进了我们家，上上下下里里外外都是凤儿一人在那操持着。凤儿，今儿妈敬你一杯。哎妈，打起来，打起来，我们大伙儿都敬嫂子一杯来。凤儿，凤儿辛苦了啊。三婶辛苦啊。哎，你带着我呀。来来来来。是岔开的风，带着那么独有的书卷气，飘飘洒洒着流絮，把交错的胡同挥洒的没了俗气。是岔开的烟，有着那么热情的烟火气，轰轰火火的吆喝，把京城的金龟衔接上了地气。是岔开的冬，总有那么欢喜的剧情，兴高采烈的北风，让什刹海的冰面充满了孩子气。生长在这里，一人一出戏。